15天前，谢娜因为一段舞蹈被喷，15天后，张杰用独属他自己的方式，当众给谢娜挽回了一局。跨年夜那天，张杰、谢娜因穿了尴尬裤子又跳了尴尬舞蹈，还有凸起的小肚子一度登上话题榜。谢娜只晒出了自己健身的视频，幽默回应了女性有小肚子的3大好处，除此之外再无其他。本以为事情就这样过去，直到半个月后，张杰用一件穿了10年的羽绒服和震撼全网的暴风少年给出了答案，电子旋律搭配穿透性高音。暴风下，我浑身是沙，捧着少年的鲜花，让话题迅速出圈。而巨型机甲与红花海的视觉冲击，又让他再次封神，也让那些曾嘲讽谢娜的声音彻底消失。从女强男弱到并肩上升，张杰用14年的时间完成了浪漫逆袭。或许真正的爱情从来不是喧嚣的誓言，而是用一首歌回应风雨，用一件旧衣为谢娜挣回所有体面。